睡了。我看一下。
冷静啊！只有你吧？这里全场只有我，只有你是我朋友吧？我不能加他是吧？很怪你，我讲红树叶嘛，呀，就是这样啊。怎么你的朋友是死了？他第一次玩是吗？哎，玩泳衣了是吗？叫你多多叫他，加他好友。教他玩。3个10可以。